about to take you out tonight, baby. Let's go. Night. This is your night. It's been a long week, you know what you need, a little you and me. Yeah, this is your night. Oh, yeah, we about to go. We gon' shake it off and leave it all right out there in the middle of the floor. That's right, come on. Hey, bring it over here, little mama. Yeah, I got a whiskey waiting on you. Hey, baby girl, I'm gonna do whatever you wanna. Oh.爸爸请喝茶，妈妈请喝茶，谢谢。哎，老公请喝茶，谢谢谢谢谢谢。祝你们百年好合，爸爸谢谢。啊，祝你永远幸福快乐，谢谢爸爸。你莫打，我以为你做阿爸。亲爱的老婆，你的下半辈子就交给我，好好的照顾你。谢谢。先过我们这几关，如果连这几关都过不了，我想你也不用娶了。丽丽，过来跟我回家。第一关呢叫快问快答，我只要给你十秒时间。新娘最喜欢的 ，OK， 是不是？第三题，新娘身份证字号加起来多少？七八九十。啊，不行，多少？啊，先给红包，先给红包，等一下。不好意思，不好意思，我两张好，帮我加一下，帮我加一下，帮我加一下。哎，好，好，好。帮我加一下，帮我加一下。四、八、八十七、二十、二十八、三十八。哦，好 ，OK。是的。哦，你说出五个有力的成语。经济独立。三。弟弟皆辛苦。亭亭玉立。力不从心。力不从心，还有一个吧，力大无穷。Swing， OK， 好，我讲，大家，辛辛苦，招不起力。开灰在哪里？有几个？有几个吗？上课跟你讲。这个是，这个是，是这个是，这个不是，这个不是，这个一二三四五六，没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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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等一下，等一下。这个长得很像哎！哎，你在玻璃，你在玻璃，你在虎下，我在那里。啊！我确定了，就是确定答案了吗？确定答案，没了。只是对四个，真的假的？完蛋，在虎下，在虎下。不好意思，请手下，手下有请，手下有请。爱的宣言系列表。亲爱的老婆大人，今天在众人的见证下，向你保证。从现在开始，我只疼你、宠你、爱你，绝对不会欺骗你。答应你的每一件事，我都会做到。没有，因为下面我真的已经开始看不到了。我什么方法可以往前啊？哎呦，发一个红包来，帮我发一个红包。好的事情不好的事情。好，谢谢。哎，太大一步了，太大一步了。并用心准备养老。养老，好不好？哦，不，
准备让老婆开心了哈。可以哦。哦，我操！哦，五吨。好，这样子，越好越。喜乐共享，用心经营我们的家。老婆，我爱你。老婆，你今天真的很漂亮，很美，对，那很开心能够跟你结婚，这是我这辈子最重要的决定，也是最正确的决定。对，那希望呢，未来日子我们一起就是幸福的走下去，好，然后不管任何的困难，我都会就是陪在你身边，好不好？那老婆，你愿意嫁给我吗？我愿意。今天哦，是你结婚的好日子哦，啊，爸爸直接给祝福哦，啊，迄个嫁一个好翁，啊，嫁一个好家庭哦，啊，以后来听人话。有闲来个一顿来看爸爸妈妈、阿爸、哥哥，还有听无？个一顿来听无？直接爸爸给祝福，来听公公婆婆的话。哦，爸爸妈妈，大刚大刚在咧祝福你，无时无刻，好、哦，阿丽伟，好，把它交给你，要做红心，好、祝福你们快乐、幸福、美。谢谢爸爸妈妈。谢你教，你就爱较乖的听人话，对无？有啊，我知影恁舅唔敢，我过去台北，我会常常转去处理，恁拢讲坐高铁足近的。我常常回去，李伟对我很好的，所以烦恼。好，安尼我就放心。我伫台北，会常常想恁。谢谢爸爸妈妈对我，是我家己较大汉。谢谢爸爸妈妈。爸爸妈妈，那个非常感谢你们哦，就是从我跟韩丽交往到现在，你们都把我当一家人呐、啊。对，所以。今天呢，很开心你们就是很放心的把韩丽交给我，哦，那所以我一定会好好的照顾她，陪伴她，放心，韩丽在这边我一定会好好的保护她，然后听她的话，就像刚刚的誓词一样，我永远把这个韩丽放在我的第一位。有你的话，我们就放心了。对，谢谢爸爸妈妈，谢谢阿嬷。是我看过最善良、最乐观的女孩。每当我遇到低潮的时候，我看着陪在我身边的你，就更让我确信说跟你结婚，绝对是我这辈子最正确的决定。从今以后，无论健康、疾病、顺境、逆境，我都会在你身旁支持着你，分享我们彼此的开心，分担彼此的忧伤，与在爱中我们共同成长，终身对你忠诚，直到永远，亲爱的老婆。我爱你。
除了我爱你，我更想说的是谢谢你，谢谢你对我的好，吃饭总是知道我的喜好，把我最爱的鱼眼睛跟章鱼脚留给我。我想跟我最好的朋友，我最亲密的爱人，我最强大的后盾，跟我的老公说，希望未来的日子可以继续这么简单的有趣，温暖又平凡，不论顺境逆境我们都一起度过，珍惜彼此，共度我们的下半辈子。我爱你，老公。